先生们，Welcome to 老纪 TV Channel，是吧？我已经不知道这个番外篇我都做了多少了，我已经不知道了。就是这一期节目为什么想做这一期关于这个话题的视频，也是因为呢，就是有很多的这个观众向我提到了这个事儿。当然了，我还是那句话哈，我不希望自己跟别的 UP 去做行一些对比，因为是没有意义的事情。那既然大家都提到了这个事儿，我想跟大家就对这个问题啊，就这个都市传说1995年哈尔滨毛领老太太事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分析。第一点第二点是，如果遇到这种事情，大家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我跟大家说一下，因为我发现，就不光是这个事情，大家就是网上传的是比较奇形怪状的。第二件事就是我发现网上写出来那些个东西，完全就是一看就是故事，就是为了编那个故事而写那个故事，一看就是没有经历过这种事件的人，经历过这种事件的人写出来的东西，就好像是写一个。你比如说，我们去坟地可能会遇到一些灵异事件哈，就比如说这种情况，就是遇到的人他写出来的东西，但是就是可能别人会觉得没什么，但是呢，他就是这么回事儿，他们就觉得可能不是那么吓人，对吧？但是也科学解释不了，所以说那是真遇到过。有的人一说可能还喷出一个鬼火，可能还乱窜的那种的鬼火可能。但是他们不是说化成人形这个那个的，有的很多就是说白了就是没有经历过这种事情的，愣往上靠。所以有时候我看着也是比较想笑哈。首先我们先来说一下这个猫脸老太太是什么情况，好吧？是这样式的，猫脸老太太事件是1995年或1996年的恐怖经历。然后就说猫脸老太太这个事儿绝非小事儿，事件发生在一个开始是个谣言，就说谁也不知道了，就说一个哈尔滨外区的一个老太太买菜回来的时候在路上就猝死了，然后身边有一个猫经过的时候呢，就扑了一下那老太太，然后那个老太太就是诈尸了，然后身子半半变成了猫的样子，在风俗是不让这个畜生接近死者的，其实是很正常的啊。但是呢，后来就是为什么说就是比较严重的，就是说这猫脸老太太吃小孩，专抓小学生吃，然后呢力大无穷。但是呢，一开始好多人就没把这个当回事儿，然后后来是一点一点的，就是据说这个影响力比较大了，所以呢，后来还就是影响到什么情况呢？就是周边的这个小学呀，都开了全校大会了，就是校长上对全校的这个学生进行讲，就是不要单独出动。第一点，第二点是全校得扎红绳，因为据说这个猫老太太呀怕红绳是避这个事儿，就跟裂口女一样，是吧？然后最后就是为什么要避开这个事儿呢？就是说白了，怕孩子一去回不来了，就被逮走了。最后严重影响到什么情况呢？就是说这个，整个就是传这个事儿的那个地儿，他当地孩子都不上课了啊。我们说这就是当时的这个历史，范本，对吧？就是关于这个事儿的一个范本。然后呢，有很多人就是说自己是亲自见过这个事件来的。然后就说这个，哎呀，怎么恐怖，怎么这个，怎么那个的。然后我们来看看，就是他们大概说的是什么内容的东西。就是所以为什么老纪说是有的时候我真的就是觉得就是挺想笑的。就是说有一位小贩当时看到这个事儿，就说老太太起初提篮在路上走，突然倒地，有一个跳下来一只猫，于是老太太就像没人一样站起来，而且她发现那老奶奶的脸变成了猫脸。然后呢，好多人认为是猫是借着老太太，就是这个老太太就是借尸还魂了嘛，于是便有了这个猫脸老太太事件，对吧？就是说老太太走路变得异常轻盈，似乎力气比以前变得巨大，力大无穷，给人很恐怖的感觉。就说夜里觅食，专门找这不到12岁小孩吃啊。然后就说这个就是这个找不到成年人，对吧？所以呢，后来好多事情就说是这个猫脸老太太干的啊。我们现在来理性分析一下这个东西。当然，你不能用科学去解释这些问题。老纪所经历的太多事情，你都根本不能用科学去解释这个问题。当然，
无数次的想用科学去解释这些东西，但是我发现根本就解释不了，有的时候啊。其实这个事情说白了很简单，就是一个老太太路上猝死了。我们假定这个事是真的哈，就是一个老太太在路上猝死，然后碰巧旁边有一个猫，然后那个猫碰了一下尸体，尸体就诈尸了啊。这个在中国咱们尤其是乡下这个乡下这个东西，诈尸是这个事情是会发生的。尤其乡下会有一些个阴阳先生，他们专门就主这个殡葬这块的，尤其是主阴宅这块的，什么时候做什么事儿，有遗教有科室科仪什么的，这个是专门负责这块的，这个是完全不能出问题的。如果出了问题，真的会诈尸，这个是真的会诈尸。但是这种情况呢不多见，这种情况，所以呢我们说他这个猫从旁边经过，使老太太诈尸了，这个是有可能的，这是第一件事，这个是可能的。第二件事，好多小贩就说啊，他只吃小孩不吃大人，为什么？你不觉得很奇怪吗？首先来说，这个事情本来传出来是有问题的，因为我跟你说，因为我是经历过这种类似的很多事情，也解决过，所以我一听就知道哪块是真的，哪块是假的。首先来说，这个诈尸这有可能是真的诈尸。第二点，他管他叫猫脸老太太，其实这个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在于把事情炒作的更加的，这叫什么？科幻化吧，为了吸引人眼球是这样式的。为什么呢？因为他首先旁边经历个猫，就是猫撞上这个尸体，它诈尸，这就是民间所说的一个东西，叫做撞客，知道吧？就是也不能叫借尸还魂，就是属于一种诈尸，就是撞客了。就是说这猫的一部分灵气进入到这个死尸里边，死尸的身体里边，借由这个尸体去吸收一些个阳气和精华啊。这个我觉得如果有一些个稍微懂一点的人就明白我说这啥意思，好吧？撞客只不过撞客的人他的表现形式啊是什么情况？第一件事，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怎么回事。当然，毛脸的老太太，这个老太太她已经去世了，她肯定不知道自己怎么回事，这是正常的。她属于猝死，她已经去世了。没去世的人就是活人，咱活人也会发生撞客的现象，知道吧？撞客就是被鬼附身了。有很多人曾经在我的节目里说过，被附身的人是否知道自己被附身了？我想跟你们说，他只知道自己被附身了，但是他不知道中间的经过。他们的具体表现为：第一点是不让人碰，第二点是脾气变得很怪异。他不是说脾气特别急躁，他是只不过是跟之前的脾气完全是判若两人，明白吗？第三点是他们的力气真的会变得很大，但是没到力大无穷，只是跟过去比过去的力气大了一些，明白我的意思吗，朋友？所以来说，我们就是这样式的，因为我是经历过，所以我知道到底是什么表象。第一点，力气确实变大了；第二点，不知道自己发生了什么事儿，明白吧？第三点，跟之前完全是一个判若两人的状态。出现撞科的这种情况，往往会出现什么呢？三种情况。第一种最常见的是家里去世的亲人附着在这个自己家人的身上，明白吗？但是往往这种情况比较常见的，都是那个找你有事儿来说的，或者是借这个人的嘴去说些东西，是这种情况的。所以往往有时候在乡下发生这种情况，比如说附身了啥的，早几年有听说，90几年那时候特别多，80几年现在可能没那么多了。我觉得跟社会治安跟环境可能也有一定的关系吧。早几年比较多，但是我在10几年经历过那几起，所以我才说嘛，这个东西可能因人而异，有的人能遇到，有人遇不到。但是遇不到最好，遇到了你，要是你碰不上我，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但是我一会儿跟大家说一下该怎么办啊，这个东西。好，首先来说，我接着我们刚才来说哈。然后第一种情况是熟人找你，只不过是借你的身体说点事儿。第二种就是陌生人。你比如说在十字路口啊，经常发生死尸的十字路口啊，或者是发生一些个凶杀案的那种地方啊，他需要借你口来说点话。其实这些东西，但凡发生这些事，对这个活人其实不是个好事，就被附身的那个人不是什么好事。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东西一旦附着在身上超过多长时间，他就永远会附着到身上，原来那个人回不来了。
明白吧？第三个就是动物，比如说猫啊、狗啊之类的。但是猫啊、狗啊附着在人身上，并不是像他们就是像这个都市传说的猫老太太这么夸张，它只不过是会做那种特定性动作。你比如说，我们说出马仙经常会有倾仙上身，对吧？那蛇仙它那个身子就来回的摆动，对吧？然后你比如说黄仙，它就是不停的摇头啊。具体是为什么这样是我也不知道，因为我身上虽然也有，但是我对他们这个东西，这个教派的这个东西我不太懂。所以他们教派里边的好多大师非说老纪有这方面的能力，是因为动用了我身上这2位仙家的能力。但是我认为不见得都是这样式的，不见得都是这样式的。我觉得更多的是在于内心的一种向善啊。所以这是我跟大家说的，就是猫脸老太太这件事情其实就是撞科的一个事情。撞科分为3种情况可以发生，没有这么恐怖，但是也恐怖啊，没他们说那么恐怖。要再往下说，他为什么当事者说这个猫脸老太太脸变成的猫的脸很正常？他被任何东西撞克之后，他的性情会大变。你也知道，老年人这个皮肤本来就松弛。你比如说，因为他刚进入一个身体，他极不适应，你知道吧？我碰见的那几起情况，有的人就是突然就被附身了之后，他就不说话了，他站那儿就不说话了。有一种人就属于那种哈哈哈张嘴大笑，有的是啊哇哇尖叫，有的就是搁那摇头摆尾的。所以每个人表现形式不一样，明白吗？有可能老太太她属于她撞克这种情况，属于一个张嘴大叫那种哇，你也知道猫它得叫啊，对吧？然后老太太脸上的皮肤呢，肯定老太太脸上皮肤就比较松弛了，对吧？她再加上一个叫，她脸上肯定有褶子，所以那些人就认为啊，这看起来像一半是猫的这部分脸，对吧？所以来说，这个真的不用怕。如果你真的跟我说老太太是吧，被猫扑了之后，真的她一半脸变成了一个猫脸的话，我真大嘴巴子想撤那些人说的。说话也好，包括这个你哪怕你讲故事也好，对吧？你得说着起码得靠谱，你说的那个完全就不靠谱，对吧？就像我给大家讲遇到红衣小女孩那些事儿，好多人一拍视频也好，一做什么节目也好，那红衣小女孩穿这个红色婚纱也好，是穿这个红色打底裙也好出来了，我说那些东西都不专业。事实只能证明这些人说自己见过，说自己拍出来那些个视频全是假的。红衣小女孩人家穿的是红色的棉袄，明白吗？因为我见过，所以我很清楚他们到底是什么情况。红色的棉袄还不是纯红色的，只不过是底色是红色的，更像咱东北穿的那种，上面有绿色的那个一个底色红色，上面有什么绿点的那种的。当然它有可能是多种情况啊，但是我见过的就是穿的是红色棉袄的，所以有好多人弄的那个还挺漂亮。小女孩不见得是小孩，只不过是她的身高一般在1米左右，看起来像小女孩嘛，对吧？她肯定是女性，这点我想说，她肯定是女性，好吧？这点必须得跟大家说一下啊。我们话题又扯远了，扯红衣小女孩那儿去了。只是什么呢？只是我认为，就是无论是做都市传说也好，是做任何情况也好，你必须要让读者知道你说的东西是真实性的，明白吧？你比如说，我们讲哈尔滨的这个猫脸老太太事件，你直接讲哈尔滨老太太被猫附身事件都行。这个是很可能发生的这种情况，知道吧？这是很可能发生的。你包括昨天有几个朋友问我鬼压床的事儿，就是说这个为什么鬼压床人经常那个鬼啊老是吓唬他，但是呢又不对他做出特别伤害的事儿。我说这个东西是很简单的，鬼往往为什么会吓唬人？他是吓完人之后，把人的这个就是魂魄打乱，就是磁场打乱不稳定。那个时候你的就跟你的身体有一个 AT 立场这个屏障的时候，你才容易就是被侵入，然后他们才会从中吸收一些你的阳气，明白不？我多次强调过，你像这个猫为什么会撞老太太，也是为了扶老太太身上去吸点阳气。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儿，明白吧？有很多人可能跟我说，这个老纪你说的不对，老太太已经去世了，她负责她身上吸阳气还有什么用呢？其实她借用这个身体去吸收阳气，不单是人的阳气，是咱们生活的万事万物都是有阳气的，明白吧？是一种能量。
它一个动物它吸收不了有的东西，只有借助于人的身体才能吸收，所以人是最珍贵的东西，就在于这儿，明白吗？然后我们再来说说哈，这个毛脸老太太事件，我说过，他们就说这个力大无穷，几个人摁不了他。其实不是这样式的，真正被附身的人，我跟他们接触过之后，他们是不让你猫的，就是你一猫，他们就特别想逃走。为啥呢？因为他们这个身体会觉得你摸他们特别烫啊，无论男的女的都一样。因为我想了想，可能是因为咱们人，阳气比较重吧。因为你摸别人的时候，首先得拿食指去触碰，手指去触碰，他就会说特别的烫，非常不舒服。然后呢，你比如说你会一些经文咒语，他还不让你念，他就会逃跑。所以我们可能看到外国有一些除灵的拿这个十字架念的是圣经也好啊，是拿佛牌念经文也好啊，那些人就会在那儿反。我一开始也是怀疑这种情况真的假的，是不是作秀？后来自己去解决也好，去经历这些事儿也好，发现还就是那么回事儿，就是这么回事儿。确实他们的力气会变大，大概变成了之前的1.5倍吧，但是没有到力大无穷这种程度啊，没有到力大无穷的程度，只不过就是会有一些力气。我给你们举个例子，就像一个人喝多了，喝完白酒之后，他那个力气就是蛮力一样，特别有劲儿，抡膀子就特别有劲儿。但是你说他力气真的核心力量变多少？没变多少，该多大还多大，就是那一瞬间变得就跟喝完酒之后蛮力变得特别的猛。这个是我想说的，就是所以说，当我们反观出来这些个情况，这个都市传说，哈尔滨都市传说，19年猫脸老太太事件，第一点，猫脸这个应该是不是的，附身我见过，不会变成猫脸的，我觉得应该是属于它的皮肤比较松弛，所以又经过有一个猫在那经过，所以我们为了引起轩然大波，故意的把它说成变成那样式的，好吧，这是一点。第二点是它力气是真的会变大。但是没到那种力大无穷的情况。第三点，吃小孩他是不会的啊，吃小孩这是绝对不会的，因为他们吸收灵魂附着在人身上也好，是动物的吸收在附着在人身上也好，他们是吸收的是阳气和能量，这跟吃人没有关系，这跟吃人没有关系。为什么我给你们举个例子这么说？如果真的是说要吃人的话，那你们凡是有鬼压床情况的，你们活不到今天。为什么？鬼压床的那些东西只不过是为了吸收你的阳气。如果说这些东西好家伙附着在人身上为了吃人的话，那么在座的各位你们活不过现在，真的，你们凡是发生过鬼压床的人活不过现在。为什么？因为他鬼压床，他也是愿意，他也是想把他的身体浸着在你的身体里，明白吗？如果那样式的话，他们直接过去，你别看灵魂不能说直接吃人，但是它附着你在身体的情况下，它能够感觉你身体的机能，它会使你的机能衰退，有可能你直接就成一具干尸了，明白我意思吗？是这个意思，所以我才说，你现在还是活得好好的，你经历过多少次鬼压床？老季也经历过，我们念咒语就可以驱除这些东西，所以说吃人是不存在的，好吧，我的朋友们，好吧，因为他们吃人没有必要，他们不吃人。明白吗？他们不吃人，所以这个吃人是假的。你要再往下看，这个说是祭红蛇可以解决这问题，我觉得是比较搞笑的。附身撞客也好，这类东西祭红蛇是解决不了这么大的问题的，好吧？然后为什么我提到这儿想讲一下我这期为什么要做这期节目？因为我上网上看有好多网上的人会求助，就是说，有没有高人能够解决这个撞客的问题啊？其实我跟你说，这个解决的撞客的问题，其实要看你讲的是什么内容。因为网上很多人说我家小孩就回来之后发现魂不守舍的，要不就是连续发烧，这个那个情况，这个撞客怎么解决那个的，不是一个人问，好多人问这个问题。那么我想跟大家说的一件事儿啊，就是网上好多朋友对这个东西都不太懂，撞客是被别的东西附身，但是网上好多朋友所提出来的那个问题，那个叫做丢魂儿，这是完全两个概念。所以这个你比如说你跟别人说提撞客了，你找一个人去解决这问题，你跟他说其实是这种现象的话，如果那个人说这东西就叫撞客这那，我觉得那个人绝对是不懂装懂，因为这个东西是两层概念，丢魂和撞客是两层概念，明白吗？丢魂我们也经历过，丢魂怎么叫？你首先需要用一根针有的地方是用米婆是用米，有的地方是用清水和硬币，就是有很多种民间的方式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啊。就是你比如说，给你举个例子，有的人会用一个碗
啊，碗里边放水，然后烧符进到里面去，然后用一根针也好，是银不银针的，这个我还真没注意过啊，放到那个水里头，它会有一段地方是锈。如果是针头生锈呢，证明是在早晨发生的问题；中间生锈呢，是证明中午发生的问题；尾巴生锈是在下午或者晚上发生的问题。然后你再去看这个孩子也好，早晨、中午、晚上去了哪个地方，就能判断出他在哪个地方丢了魂儿，然后去那个地方叫就行。你比如说某某某，家长就先喊，带着孩子一块儿去啊，谁谁谁回来了，就那样似的。往往出现在这种情况呢，是属于这种小孩突然受到惊吓。啊，比如说狗窜过来呀，突然开辆大汽车呀，这个那，因为小孩他的松果体还没有完全的钙化，所以他能看见很多东西，明白吧？然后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呢？是属于那种去了教堂啊、寺庙那种地方，那不是孩子能去的地方，所以他丢魂了。所以我们是用这种方式为孩子去叫回来。所以这就是网上所谓的很多人说的一种撞科，其实这叫丢魂。撞科是什么情况呢？就是说白了，附身了。你们也看过好多地方的好多人被鬼附身是什么样子，那个叫做撞科啊。其实国外叫做附身啊，其实咱们中国其实民间就是叫撞科，以北方以这个方言是为主的。解决这个问题，你就不可能是说白了像那个这么简单了，因为我说的那个方式是属于普通老百姓都能操作的。你就是给他找一下他的魂魄，这是普通老百姓，我告诉你这个方法都能操作。但是撞科这属于除灵，这个就不是一般人都能解决的这个问题了。道教除灵是我觉得是比较那什么的，比较硬派的一种除灵方式。他会用五雷掌啊、雷法呀，包括符水啊、符咒啊去做这些东西。基本上是属于哪种呢？基本上是属于那种你走不走？你走不走？我拿雷掌我就给你灭掉，是属于这种情况。但是是非常硬派，是很管用的啊。然后呢，你像西方，它一般是去教堂，它一般会让一个人坐下，要人按住，或者是说你给躺那儿，然后他给你，都是按住啊。老纪给别人做这个事儿也得按住。我不是说按住，我是来一个巨大的熊抱，给他直接用我的胳膊，因为我有劲儿，我直接给。一般是女的发生这种情况比较多啊，我跟大家说话实男的发生这种情况比较少，女的发生这种情况比较多。岁数没关系啊，我一般就直接给他来一个熊抱，给他摁呐，就是直接我就给他抱住、揽住。其实这种情况不太好，还是多找几个人给他摁着比较好。啊，他会反蹬，他真的会反蹬。然后一般像西方，他会拿一个十字架放在那人的身前，然后念一些东西，念完之后拿圣水往那人脸上一扑，这样扑一下，有可能就是成功了，对吧？这是各个方式不同的教义的解决的一种问题。如果是你像出马仙，他们往往会决定是什么呢？就是谈判赛的。往往不是说谈判吧，就给你追根溯源，问你这个东西怎么来的，然后实在不行去烧点纸啊，烧点元宝，达成一种妥协。往往这种东西，你就像道教的跟西方的那些个天主教也好，什么教也好，属于硬派，太硬派了。我觉得那种情况就是属于强硬派的，你不走我今儿就灭了你。然后出马仙那个就属于什么呢？谈判类的，就比如说我觉得有点太软了。你想你在准备那些东西，你到底给人解决这问题，这还不指不定这人怎么着了。你像我往往属于比较简单化的，我就是属于强行把他揽住，然后在他耳边去念一些经文，大概有个15秒钟的话，这个事情就解决完了。一般是什么情况？什么都不用准备，就是在他耳边给他去念这个经文，就是他一般会上来是极度反抗啊，极度反抗。他就是因为我总觉得他想挣脱，但是我的劲儿永远比他大，所以我们健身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我的力气比他大，但是我也怕揽不住他，然后他在那啊，他也没有，不是说那种啊跟练美声赛的那种叫啊，他是属于那种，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属于那种啊折裂的那种叫声，明白吧？就是那种特别烦躁的那种叫声啊，不舒服。然后他就在嘴里就永远在那喊啊，好烫，就那样似的。然后等这些个东西一走了之后呢，他们那些人就浑身无力，瞬间就嗝屁了，那种躺地下那种瘫倒了那种的。
然后的话，等他清醒过来，他就清醒过来，但是会出一身汗，从脑门会发汗。然后你问他之前发生了什么事，他全然不记得。有很多人认为啊，附身的那个人他自己知道被附身了，他知道经历什么，他只是身体控制不了。我跟你们说一下啊，他不知道自己，他知道自己被附身了，但是不是他是稀里糊涂的，他不知道自己发生什么事儿。你跟他说你被附身，他说哦好吗？原来那是附身的，这那个。你知道你发生什么事儿吗？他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明白吗？他不知道他发生了什么事儿，所以这个就是怎么说呢？也是吧。为什么要做这期节目呢？也就是说白了，咱们有好多朋友生活遇到很多奇奇怪怪的事儿，我也说白了是想尽各种办法在帮助大家啊，想尽各种办法在帮助大家。我一直想办法录一下读的一些个经文的一些，因为我最近除了心经已经可以持，就真正达到加持的境界，对吧？除灵可以用心经嘛，剩下之外，我最近在攻读我12年、13年。偶然得到的一本普贤行愿品，在大马路上，一个居士非要强塞给你一本经文，非说这是老天给你的。你说这玩意儿从哪说理去，对不对？而且是在一个陌生的城市，我不认识的大马路上，他也不是那个城市的人，非要强行塞给我普贤行愿品。我打算好好去读一读这些东西。我还是那句老话，我希望能够帮助大家。是每个人都能得到幸福，但是希望大家不要总是疑神疑鬼的。有很多人就是认为，哎呀，我是不是被下了降头啊？我是不是被人使了咒语啊？我是不是这个？我是不是那个？我想跟大家说一下，你们没有这么大的目标性。也就是说，你不值当为了你人家去下个降头什么的。为什么呢？我想跟你说一下，做任何事情都会有反噬啊。你没有必要为了给你下个降头人家去承担反噬，明白吗？这多大深仇大恨这个东西，好吧？所以说你们有问题的话可以跟我说，我希望我跟你们说的东西你们要理智对待一下，并且你们一定要真正的去做。因为我跟你们说了很多很多的东西都是对我有反噬的，但是我是真的是想帮助大家。因为天下有太多太多的事情是没有办法用科学去解释的，但是呢，很多人得不到真正的关注，有时候会自暴自弃，所以我是想帮助你们，也希望你们干什么呢？听话，知道吗？就是当你们真正出现问题的时候，我给你们这么讲之后，你们有的人就当耳旁风就过去了，那样是不好的。为什么呢？对我来说，反噬是不会消失的。第一点，第二点是对你来说的话，你觉得可有可无的情况下，对你自己也没有什么好处，因为我是在帮你。我不像所有大师喜欢炒作我们自己，我们不需要炒作，我们自己走南闯北经历的这些个所有的事情，跟我同经历的那些人，或者是我帮助解决的那些人，他们都是见证者。所以说，也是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两个，对吧？丢魂了是怎么去解决这问题？drunk 的真正的解决办法是怎么样的？但是我想跟大家说的是，我念经文能给人解决这些问题，我不知道你们念可不可以，这是我真不知道的。你们念可不可以？我不知道是不是方法都一样，因为 drunk 这问题真的是比较挑人的，看个人能力与功能的功法吧，好吧，这么说有点像道教的说法，对。但是呢，我已经把方法跟大家说了。没有这么的难，你们也不用害怕。实事求是的讲，心经可以解决这些问题，但是也需要干嘛呢？需要你们去好好读读，用心去体会，修你个人的身心，才能解决这些问题。我想，如果老纪要是在1995年真的碰到这件哈尔滨老太太事件，我可以完完美美的把这个问题解决完。不让它成为一个都市传说，你可以成为一个事件，但是在我这里不足够成为都市传说，因为我要打根上把这问题去解决，好吧 ？Welcome to 老纪 TV Channel， 那么让我们相约下期再见。